迎接儿童节，吉安乡公所在好客艺术村举办了缤纷吉安好客亲子同乐园的活动，安排了新颖的科学对战、玩具交换区，还有各种精彩刺激的活动小关卡，期盼可以为孩子们带来美好的回忆。乡长游淑珍更亲自到场和小朋友们互动，还赠送可爱造型的气球，欢度了愉快的假期时光。迎接儿童节，吉安乡公所邀请城市驱动协会在好客艺术村举办缤纷吉安好客亲子同乐园活动，安排科学对战、玩具交换区，还有各种精彩刺激的活动小关卡，希望可以为孩子们带来美好的回忆。不一样的欢乐儿童节，充满了笑声、亲子的感情，还有最重要，要惜福、珍惜自己所拥有。今天在好客艺术村，由城市驱动协会共构在吉安乡公所好客艺术村里面，带来了两场满满尽是家长跟孩子的游戏的一个乐活。除了在游戏中学习以外，我们更带来了玩具交换能够惜福的工作以外，更招募了非常多的志工学生来做服务。因为我们相信爱我们的社会从服务奉献开始，我们从小小孩的学习、爸爸妈妈的陪同以及学生志工的一个铺陈，带来满满的社会服务，带来不一样的儿童节。这次活动分为上午、下午两个梯次，将近200位的小朋友们在爸爸妈妈陪同之下，聚精会神地完成各种挑战。活动也分为两大主题，有科学性质的 STEM 实战，提供密码保险柜科学 DIY， 还有旋风冲锋四驱车科学 DIY 两种套件选择，还有丰富文化建筑意涵的好客拼拼乐。透过120片拼图，以麦块建筑模式拼出好客艺术村的风貌。另外，闯关游戏也有监狱竞赛、套圈圈及射箭竞赛等三个关卡，每个环节都有丰富礼物。城市驱动协会还提供了百份玩具，让小朋友们带自己的玩具来交换。孩子们露出满足的笑容，也响起此起彼落的欢呼声和惊喜声。谢瑞慧，吉安乡报道。